啊，小秋现在状况安怎？嘛是安尼规工又头到面啊，好袂停诶，啥物人口劝伊拢嘛无效。伊伫个悲伤当中，我都行出，巴肚啦。对这款诶代志哦，嘛干来当等待时间，偷偷去报备伊诶伤痛。唉，想袂到郑凯啊，遐尔少年就放心啊，真正是不要可惜。郑凯，你有看到无？所有你爱的人，甲爱你的人，拢来上面呢。我嘛照你的意愿，把你的骨灰抛向大海啊！你伫个灵感任务已经完成啊！从今以后，你解脱啊！你总算会当自由自在，离苦得乐。你捌答应过我，要带我行遍这世界每一个所在。以后我知影有海的所在就有你。我想你的时阵，我就来海边看流星，看日出。我遛袂到流星，你要替我保存起来，然后把流星变作海面上闪闪的水光，互我知影，你就伫我的身躯边，互我就算讲钓袂到流星，来当许下一个又一个期待早日再相逢的心愿。郑凯，我的守护天使，多谢你的陪伴，多谢你的爱，因为你。我为一个自卑、无自信、啥物拢无，敢若有戆大的小女孩，变做一个勇敢、坚强、意志坚定的张太太。从今以后，我会带着你和我的爱，好好活落去。等到咱伫个天堂重逢的迄一天。你们还准备好迎接我，我们天堂见，郑凯，不见不散。一份真心的快乐，幸福作伴。如今的花开花，无你伫这。小秋，多谢你伫我人生的最后，予我尊严，予我爱，我会当完全无遗憾离开。无路300万要你。阮爸跟我妈迄边，我感觉嘛有留300万要伊，所以你就宁愿乐意啊。我知影，你真想要出国去学画图，这钱虽然无偌济，你着自己好好运用，好好安排你的人生。结果我申请一间你理想中的学校，踏入我过去的脚步，体验我过去的生活，去完成你的留学梦想。是的啊，我无法度陪你去未来人生，虽然无我伫你的身躯边，不过我相信。
勇敢，嘛一定会当活了真精彩。我会伫天顶祝福你，看顾你，会当爱你到人生的最后一秒，我感觉就满足的。多谢你，小球，我爱你。这等于是用阮袂使名气换转来，所以我绝对不可能抢人。我想，即便对他进行提出的告诉，一定会当替张主厨讨回一个公道。